大家好，大家星期五早上好，希望你们有个美好的周末，可以慢慢休息一下，再放空，再想下一个礼拜怎么办。这首歌好像没有唱过，好，唱给你们听。听见冬天的离开，我在某年某月醒过来，我想我等我期待，未来却不能因此安排。好像今天啊，今天也是阴天，应该这样说吗？阴天傍晚车窗外，未来有一个人在等待，向左向右向前看，爱要为几个弯才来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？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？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好，给你们看，这是阴天的时间呢，不晓得你们知道这里在哪？在香港的人可能知道是在哪，这个秘密我不告诉你们。阴天傍晚车窗外，未来有一个人在等待，向左向右向前看，爱要拐几个弯才来。我遇见谁会有怎样的对白？我等的人他在多远的未来？我听见风来自地铁和人海，我排着队拿着爱的号码牌。你们的爱的号码牌在哪？我往前飞过了一片时间海，我们也曾在爱情里受伤害。我看着路梦的路口有点窄，我遇见你是最美丽的意外。总有一天，我的谜底会解开。就这样结束了，希望你们有一个很好的一天呢。谢谢，拜拜。